It's time for bed. Is that what you think?哎嘿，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洪健。那么咱们今天继续来玩一款独立游戏，名字叫做 The Baby in Yellow。那么这款游戏的话呢，我们在很长很长一段时间之前玩过它的试玩版，如今这个游戏已经出了正式版，并且好评如潮，增加了非常非常多新鲜的东西和解谜要素，以及非常酷炫的美术制作。行吧，那咱们废话不多说，来看一下这款游戏都更新了哪些内容。首先的话，这个左上角增加了一个按下去不知道有什么用的小蜜蜂，以及还有一只小猫咪图腾啊。这个地方的话呢，好像是一个收集要素啊，咱们收集到两个猫咪图腾的话呢，能解锁一个大头模式啊，四个是一个超低分辨率啊、玩具箱、黑色和白色帽子、博士的礼物。目前这些东西我们都不知道是啥，都得进入游戏之后收集这些东西，然后再慢慢的探索。行吧，那咱们废话不多说，第一个夜晚 Let's go。 Alright， 我这是刚回嘿嘿，哎，好可爱呀、啊、哦 I know， 我知道了。哦，这样咱们可以给这个宝宝换装啊。行，那我们先给他这个第一个夜晚给他穿一个小蜜蜂套装啊，咱们再来跟他这个做一些任务行吗？这还有一个什么黑色猫咪，哎，然后宝宝就变成黑色猫咪了。哇哦，好可爱啊。不是，为什么我感觉这个宝宝变成黑色猫咪，其实我说啊，这个衣服其实还挺可爱的，但是他这个鼻子戴上去之后呢，再加上他这样一个笑容，就显得这个宝宝他很坏啊，就感觉像个坏人的样子啊。等一下，我这个应该算是刚回家，不知道有没有做这个室外场景。哇哇，这要素多的太多了，这个信能拿吗？算了，这个塞在别人门口的信咱们就不要拿过来了，不然的话以免侵犯别人的隐私啊，这样不太好，对吧？虽然说左上角写着去冰箱拿奶瓶这么一个任务，但是我现在是毫不在意哈，就是想去看一下这个地图。这有个兔子的图标，哎，哦，电梯都坏了，被关闭了。那这个安全楼梯呢？发生火灾怎么办？有火情的时候这电梯还坏了，我就完全逃不出去了，我就烧死在这里边。哼啊，邻居还不扔垃圾放在这个走廊过道门口，我说怎么一出去这一股味啊，这真的是太臭了。啊，这边还有面包，面包，哦，这面包很有粘力嘛，直接粘在。Holy shit！ 再来一次，再来一次。这是面包变大的魔法，而且我这边拿了面包之后不会减少的。What the hell？ 这是我掌握的什么新魔法吗？我这下面还放一个面包哦。我这个勺子也是可以拿起来的，能交互的物品变了很多啊。大家看到没有，小面包贴大面包上。啊，烤箱，我们可能后面要给这个宝宝烹饪啊，做一些美食什么的啊，毕竟这些厨房能交互的物品这么多，对吧，肯定是有它的一些道理的。那比如说这个鸡蛋，反正我有无限的鸡蛋，对吧，而且这个厨房会自动清理，我也想拥有这样的厨房，好吧，这个弄脏的东西它能自动消失掉，我也想拥有这样的厨房，这也太快乐了。这样根本就不用再去为了这个谁打扫厨房谁去洗碗这种事情这个悲伤而担忧了，对吧。啊，上面还有很多这个关于 cooking 的书啊，关于怎么烹饪的书。啊，这边这什么，哦，这个就是咱们要收集的图腾，一个被穿着黄色衣服宝宝的这个困住的灵魂被解放了。哇哦，所以这是被困住的灵魂是吗？是猫咪的灵魂。那猫咪是跟我们一伙的吗？哦，行，
哇，这些食材都是可以交货的。哎，这很快乐啊！这个酸黄瓜，你看，我以为它是什么液体呢，原来是酸黄瓜。好吧，冰箱门关上啊，咱们可以用奶嘴，有小绵羊啊，这些图标我画的，目前我看不懂什么意思啊。这个是奶嘴和尿布，对吧？行吧，咱们去给宝宝喂奶，这宝宝该等级了啊！来啦，喝奶喽！呀，这胃怎么这么大呀？这反应好快呀！这既喝既拉呀！宝宝，你等一下，我给你换个尿布啊！哎，真是充实的一天啊，一个好男人。Oh, a cat. Run. 解锁了更多的宝宝啊，更多的哦，现在就可以开。大头模式原来是这样的，我觉得 OK， 大头模式很好啊，就这样咱们就不用担心找不到宝宝了，对吧？这么大一个宝宝，这还担心找不到吗？这很可爱啊，很可爱啊。对于咱们完成这个游戏呢，难度也降低了非常非常多啊。啊，现在带这个宝宝去床上，哦，这还有个投篮。哎。哎。一个。哦，这个我觉得投这么多几个，它是有彩蛋的。对吧，三个。对吧，它不是这个 The Yellow in Baby 吗，咱们就叫它小黄 Baby。啊，小黄宝宝。哎。黄宝宝下去啊。呜、哦、我们成功了 baby， 哇、哦、啊，行吧，那咱们玩也玩了，吃也吃了，拉也拉了，就该睡觉了吧。哦，等一下。不要生气，不要生气，咱们再玩一下好吧，不要生气，在一起玩一下。哎，对对对对，这就开心了啊，真好哄。行吧，我要去探索一下这边有没有增加什么新东西，这边还是锁上的。哦，这有一个天花板可以上去哦，墙还裂开了，这边装修不怎么样啊。洗衣机，哦 ，a new cat， 一只新的猫咪。什么？钥匙的秘密。Are you sure？我这边该上去吗？上去看看吧，咱们不就是来探索新游戏的吗？哦，这些画都不一般啊，这个我看出来了，是黑色的猫咪啊。然后这边的话呢，暂时没有什么头绪。行吧，这些画肯定都意味着什么。鸟嘴医生啊，这是啊，这边就是画糟的啊，这个画师画坏掉的稿子。行吧，这个画现在看了还是没有任何用处的，咱们得以后再来。 Alright， 行吧，那咱们后面再来啊，后面再来。啊 ！Holy shit！ 这微波炉还是电视啊？你咋了？你有意见啊？这电视对咱们有意见？Oh. Snow, a curiosity in July, following such a sweet spring. It started when I took this job, but I was not the first. They are with me. Night fell the first day, and the hours dragged on. Still we cared for the child. We spoke of Haster and Casilda in their absence.While outside, the fog rolled in as the cloud waves roll and break on the walls. Oh, the sin of such innocent eyes. Clear as crystal. Understood by the ignorant and wise alike. More precious than jewels. More soothing than music. More awful than death. Then, as I fell...I knew that the baby in yellow had opened their tattered mantle, and there was only God to cry to now. 这是一段录音啊，这个目前我们不知道是谁给咱们录的，啊，只知道他也讲述了一些关于照顾宝宝的事情。
我的 hell， 刚刚我都没看到这个。是我这样走过来就会触发吗？你再来一次，你再出现一次。他不出现了。哎呀，我都还没跟他打招呼呢，我应该跟他说一句 hello 的。来呀、啊、宝宝，我们该睡觉啦。哎，对，笑容很美满啊，很甜美，我们马上进入这个甜蜜的梦乡啊。我、哦、还要给他讲睡前故事，行吧，那咱们讲个睡前故事。Alright, let's begin. Across the shore, in distant lands, with dark stars overhead, the prince was fast asleep until a cat jumped on his bed. I found a secret garden, said the cat with much delight. Excitedly, they ran outside, explorers in the night. They walked through the golden garden gate. Look at the pretty trees.They walked along the pretty pebble path. Look at the colorful flowers. They walked past the fabulous flowing fountain. Look at the dancing water. Look, look, look. But the prince didn't like the garden and started kicking down the trees. He dug up flowers, grabbed the hedges, and pulled off all the leaves. He ruined everything for fun. The cat watched on in fear.What a mistake I made, the cat cried out. I should never have brought him here. 猫咪一定会后悔了吧，这孩子也太坏，这什么恐怖睡前故事，他把这个美丽的花园里面所有的树全拔了，草全除掉啊，睡着了啊，那我就不打扰了啊。欧亚斯咪，哦，咱们可以去看电视了，这个一天的照顾也就到这里了啊，自己也应该放松放松了啊。哦 ，a new cat， 又一只新的猫啊，享受一下。照顾 baby 真的有够累的吼。哎 ，Oh no，It's crying，What？Holy shit！ 这还有另外一个，啊、呵，这个不就是那个宝宝原型的玩偶吗？哦，又一只猫，这个也可以丢吗？哦，你怎么下来了，宝宝？咱们要好好睡觉的啊，不能捣乱，好吧？到睡觉的时间就应该好好睡觉，把正确的玩偶给宝宝，正确的玩偶。你要吗？山羊，挺可爱的哦。哦，我知道了，他要他自己。象棋，这宝宝会啊，他要什么玩偶啊？哦，我知道了，跟故事相关，对不对 ？A cat。好啦啊，那好好睡觉，欧亚斯米。不许乱动 ！All right， 嗯，好，咱们可以继续看电视了啊！啊，辛苦的一天，这下应该是不会有任何的事情再发生了，享受哦！照顾 baby 真的太累了。哦，然后就到第二页了。Look, look, isn't it funny? I told you not to do that. OK 啊，那咱们第一天的话也算是比较幸运啊，找到了五个啊这个小图腾。那四个的话呢，还能解锁一个超低分辨率模式。那我不知道这个超低分辨率模式是什么，我们先打开一下，然后继续进入 Night 2第二晚。What the hell?这就是超低分辨率模式吗？就是字如其名是吧？不行 ，OK， 咱们把这个关掉，不然它就要变成另外一款像素风的游戏了，行吧？啊，一个游戏啊能玩出两种风格也是挺不错的，花一份钱玩了两种游戏哦。宝宝你在这看电视呢，
行，我你这个好好看，看看得开心，我去给你准备一下奶瓶儿。啊。What the hell? Who locked my door? 嗯哼。奶瓶呢？呵呵。Nope. Hello? Nai Ping, 你在哪？这有个什么东西可以拿？啊，没有。Nai Ping? Nai Ping? 你在烤炉里吗？哦，Nai Ping，你原来在这啊。啊，你真调皮，跟这个宝宝一样。All right， 喝奶了，喝奶了啊！啊，行啊，这个、喝了吉拉，就我知道你的这个，这个排泄功能非常的强大啊。咱们今天的话呢，给他穿上一个新的服装啊。今天照顾的是这个蜜蜂 baby， 每天有不同的衣服穿，对吧？会显得非常的，怎么不笑了？非常的快乐，哎。哦，尿不湿，尿不湿，别跑 ！What the hell？ 淘气的尿不湿，看我不抓住你，真的是！回来，过来，去哪呢？啊？哎，哦，跑得还挺快啊！哎哎，撞晕了吧，不然你给我强撞个大洞啊，你要赔的，你知道吗？这是什么安全奶嘴啊，紧急奶嘴。哦 ,a new cat。咱们现在有六只小猫咪了。这边能打开吗？嘿，说句话。不要总在话里面出现，然后又害羞的逃走。啊，行了，又该到这个睡觉的时间了啊。It's time for bed. Okay, okay. 你们刚才有看到什么吗？他的眼睛啊，对，一定是我照顾宝宝太累了，看走眼了，看眼花了啊啊！这个玩具箱的话，可以拿出什么东西啊？一个球 ，basketball 啊。Doctor, what doctor? 鸟嘴医生吗？哦，很有意思，能拿出各种各样的东西。啊，后面还有一个问号，啊，这个琴可以敲的吧？啊，这些都可以交互啊，很有意思。OK， 宝宝你喜欢这个吗？这个老可爱了啊！鸟嘴医生啊，这了解一下中世纪的历史，对吧？啊，啊，给你小车车，哎，嘟嘟，他怎么不笑呢？飞机你喜欢了吧？哦，这些东西好有意思啊！丢，哈哈哈哈哈哈！不，我觉得我好坏啊！哦、oh, ，I'm sorry， 宝宝 ，I'm sorry， 啊、笑一个，笑一个。哎，对，这就对了嘛！这后面还有一个，这车还开呢，这车。续航不错，那飞机呢？飞机是不是也能飞很久？好吧，飞机很快就掉下来了。这还有一个问号啊，不知道什么东西啊。拖鞋，这是随机。哦，什么东西？这什么？刚刚是不是有一个会飞的东西出来了？这里面不会能开出什么邪恶的东西吧？啊，这车还没停下来，还没消停。好，那这个所有的玩具 ，What's this？ 这就是我们刚刚开出来的邪恶的东西吗？哦 ！What the hell？
OK， 这个真够有意思的啊！这个玩具有点意思啊 ！I don't like that。哦，泡泡枪这个还可以啊！来看泡泡，宝宝来看泡泡枪，这家里是不是变得非常非常的梦幻？行吧，我们把这些玩具收拾一下。我天，太乱了！还有这个飞盘啊，飞盘，呼！这宝宝能跟我们互动吗？比如他能接个飞盘什么的，试一下。OK， 他不行，他还没有这种智力啊，他还不能跟咱们一起玩飞盘，那还得等他长大一点。来，开心，哎，开心一个，哎呀，看到这么一屋的玩具，你居然一点都不开心吗？哎，对，行，我先去把这个玩具啊收拾一下，玩具太多了。哦，这一下都清静了。这些子弹它是收拾不掉的，是吗 ？All right， 行吧，睡觉，睡觉，睡觉啊！又是一个忙碌的夜晚啊，忙碌的一天。OK， 咱们再来讲一个新的故事。这本书的话呢，关于 rabbit， 啊，兔子。When the rabbit came to visit, the prince said, "Time to play." But his big red eyes, they scared her, and she didn't want to stay. Quickly towards the exit, the tiny rabbit hopped. The prince ran right behind her and screamed, "She must be stopped." Oh, baby, 小黄宝宝，不要这样吓人，这很突然的，你知道吗？OK, do you like that? OK, 他不喜欢这个。我懂了 ,rabbit! 啊，继续读我书呢。Oh, here! 啊，继续读故事啊，好好睡觉啊。Through dark corridors he chased her. Hop, hop, hop. A relentless futile flight. Hop, hop, hop.Round and round inside the palace, in and out of space and sight. Hop, hop, hop. The prince, he couldn't catch her. His heart was filled with wrath. The rabbit slipped right out the door and vanished down the path. The prince cried out, I need new friends, more, now, another. I'll bring you some, don't worry now, replied his loving, caring mother.哦，啊，又是忙碌的一天。嗯 ，OK， 他确实睡了。哦，哦 ，Hello， 没出来。这，哦，这次你在这幅画啊？你经常会从这边到这边是吧？啊，哦。Oh no， 能不能不要打扰我休息，照顾 baby 很累的。一个面包机 ，OK， 把这个面包机放在台上，咱们继续看电视。这边还有一些书哎，《海里湖的旅游指南》，哈迪斯家族的秘密，如何修复名声。啊，你修复你的名誉 ，All right， 这些我都不需要。咱们还看电视吧，这些书都有的没的，而且看文字有够累的啊。咱们还是来看一下视频画面啊，比较休闲一些。Good night, sweet dreams. I will show you my dreams. OK， 第三页走。啊，又是平平无奇的一天啊，非常累啊。我可以直接坐沙发上看电视。OK， 我不行。我以为说我今天不用做什么这个啊任务了，我可以直接休息了。这当奶爸可真不容易的哦。这是一个博士的礼物在这啊，但是咱们需要有12个小猫猫。OK， 那其他的猫猫在哪里呢？我们先找一下，
这宝宝先不管他了啊。啊，没有任何其他的猫猫，别哭了，别哭了啊！好好睡觉，听到没有？嗯，为了防止你继续闹，给你个山羊。哎，再给你一只小猫咪，好好睡觉啊。再给你个玩具吧，啊，给你个什么呢？不能给他太闹腾的玩具，不然他睡不着了。给你个小飞机，呜。OK， 把你自己也送给你。啊，欧亚斯米，我们现在可以去做一个，给自己做点吃的。What the hell？ 自带吸力的垃圾桶？呵，哦，这世界上还有这种垃圾桶的啊，哦！这就是咱们的烤面包机啊，做一个芝士面包，来吧，啊，奖励一下自己。洋葱 ，OK， 果然是要做饭啊，火腿。这个火腿得多下点，对吧？这个咱们比较能吃肉啊。然后蘑菇，我还没下。What the hell？ Holy shit！ 宝宝饿了。宝宝，你这有多饿，你才能做出这么恐怖的行为啊？我是不是应该通知一下邻居家里着火了？OK， 我会去喂你的啊。你等一下，我给你找奶瓶。对对对对 ，OK， 奶瓶。Well， 我凭本事买的房子，然后他这个房子他凭本事增加了一些面积，对吧？啊，我凭本事让房子增加的面积，这个合理吧？这个应该不会找我多要钱吧？我觉得我这个一回头啊，后面的路就会发生变化。那如果我倒着走呢 ？What the hell？ 家里凭空多了一个冰柜，是个迷宫啊！哦，我出来了。哦，哦，这就是通往别人。我原来冰箱是通往别人家的这个隧道啊。哦 ，OK OK， 来喝奶，对对对，笑一个，啊，再来快乐加倍，行吧，这个好好待着，咱们给你继续换一片新的尿布，不要闹了啊。哦，这个餐巾纸是可以用的，我还以为这个游戏它能上厕所。OK， Holy shit！ 不是说了不要闹了吗？好好睡觉啊，小黄 baby， 你把玩具弄得到处都是，我该怎么说你呢？啊，还把家里的这个墙给弄得这么破旧。哦哦 ，OK， I know， 奶嘴，紧急奶嘴。啊，我记得。Right。Baby， 呜呼！啊，他睡得像猫一样安静。哎呦，这个装修要花好多钱哦，家里变得破败不堪了。这边锁上了。All right， What？OK， 你要给我讲故事对吧？啊，去安置好咱们的 baby， 小山羊，我们能做到对吧，小山羊？啊，我们一起，该睡觉了，乖。这个给你。
宝宝会飞啊，也是个特异能力了吧。哎哎，对，好好睡觉。哦呀死咪，这要给他什么玩，我这不会给错了咱们就完了吧。地球仪还可以转。应该是山羊啊，咱们这个故事不就是山羊吗？现在这本书山羊代表着什么呢？恶魔啊。来，再给你讲个故事啊，希望讲完故事之后你能安静一点好好睡觉好吧。It was cold throughout the palace. The moon shone bright outside. 变恐怖故事了。 The wind it blew and blew. Oh no. The curtains flew open wide. The little prince was in his bed and couldn't get to sleep. So he called out for his mother, Please go and find my sheep. I'm thirsty.Said the prince, so the sheep fetched a drink. I am dirty, said the prince, so the sheep changed his clothes. I am tired, said the prince. Let me count you. One, two, three. Just one more thing, said the prince, before I drift to sleep. He opened up his big red eyes.And turned to face the sheep. Come join me in my dreams. Stay forever in my head. Obediently, the sheep stepped forth. Its mind consumed by dread. By dread. Holy shit！ 你从哪里搞出来了一个王座啊，宝宝，有够酷的哦。之前咱们试玩版大概也就是玩到这个地方，但是其实它已经增加了很多的内容了。Good night。我猜啊，他可能跟什么外星人有关。最后给咱们看的这一幕好像是一个恒星啊，对吧？一个很黑暗的恒星。More now, another。进入公寓。OK， 那么这期视频的话呢，咱们这个时间也差不多了，那咱们也就先玩到这里吧。如果说大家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不要忘记长按点赞，关注我的频道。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